Welcome to Fairy Toys. Hello, 我哋今日玩呢款 Peppa Pig 趣味场景贴纸。打开里面有六个场景，再加六张贴纸，全部都系 Peppa Pig 卡通出现过噶。好啦，我哋而家开始贴贴纸啦。睇下啲贴纸先，落系冇黐力噶，撕嚟撕去都得，唔怕贴错。呢一张系 Pedro 整亲只脚入咗医院啊！呢个系护士 Mrs. Potts， 跟住系 Madam Gazelle、Rebecca Rabbit、Danny Dog、Sue Zebra、Belinda Bear、Lucy Sheep。Candy Cat, Wendy Wolf, Freddy Fox, George Pig, Peppa Pig. Wow, 好多人探 Pedro 啊！跟上下一个病房先。呢个病房系太空主题，已经嚟到学校啦。佢想我留咗糖啊！今日整面具，每个小朋友都要戴住面具噶。大家估唔估到佢系边个啊？依个系 Madam 嘅 Sir， 戴住蝴蝶面具依个咧，你估唔估到啊？系 Peppa Pig 嘅 Pedro Pony， 依个咧系 Danny Dog 噶 ，Sue Zebra 戴住蝴蝶面具，依个 George 啦，佢戴住 Dinosaur 面具呀，依个系 Candy Cat， 都系蝴蝶面具。呢个 Edmund Elephant， 布置课室啦，上露咗堂有好多文具噶。呢一张系开 party 嘅，系 Daddy Zebra、Mummy Sheep、Mummy Wolf、Daddy Fox、Mummy Fox、Daddy Pig、Mummy Pig， 跟住有好多小朋友。好多小朋友撑麦地趴头啊 ，Peppa Pig 同埋 George 就最中意啦。今次仲有好多其他小朋友添。
有出面跳大绳啊。边个揸绳呢？有 Candy Cat 揸绳，另一边系 Soul Zebra。跟住睇下边个跳先。你哋见唔见到边个跳得最高啊？离条绳最远就系最高啦。把你花花草草先，依个练习呕，每个小朋友都跟紧 Wonder Wolf 点样学啊？呢个夜晚嚟咗，所以有好多灯笼。Thank you for watching， 拜拜，将会与你订阅我啊，拜拜。